月湖尊外形酷似矗立的鸡蛋壳，内部空间分成上下2层，分别为工作区和休息区。丁烈云团队还有另外一个大胆的构想，那就是月球玄母基地。它是将中国传统制砖砌筑的建造方式与 3D 打印建造方式相结合，采用整体预制拼装、局部打印连接的方式设计建造月面基地。抖音。